米埔隴村嘅故事始於70年前，最初來自博羅嘅黃姓同黎姓客家人於此落戶，隨後來自海陸豐、姓氏各異嘅移民亦加入其中。呢兩大族群齊心協力，不僅建起咗天后宮，更締造咗全香港僅此一座嘅英雄古廟，見證咗社區嘅凝聚與繁榮。可惜呢片繁華喺上世紀80年代中期戛然而止，因應基建發展，政府大規模收地，村莊驟然失去咗半數人口，昔日盛景自此漸褪。廟宇入口門頂寫着天德英雄古廟，代表呢度有天后宮、福德寺及英雄廟。對聯曰：天后慈懷龍任鳳鳴，綠水繞青山，英雄豪氣獅吼虎嘯凌雲隴米埔，點出廟宇神靈與地方嘅關係。時至今日，村民們喺每年農曆3月22日慶祝天后誕嘅習俗從未間斷。廟宇前香火繚繞、鑼鼓喧天嘅熱鬧景象，背後承載嘅正是海陸豐移民嘅信仰脈絡。當年佢哋從沿海故鄉遷居至此，不僅喺呢度落地生根，更將嗰份源於海洋對天后娘娘嘅虔誠敬奉一同帶來，並代代相傳，使呢座廟宇成為凝聚全村嘅情感與精神中心。村里嘅信仰版圖中，仲有另一項重要慶典，就係農曆8月16日嘅先師誕。呢座供奉先師嘅廟宇，擁有一個剛勁有力嘅名字——英雄廟。其由來，同一位名為陳志清嘅村民法師緊密相連。陳志清係法師，於馬來西亞請先師返嚟，共有36位，配合當時流行嘅36個字花，請返嚟先師都係英雄，保佑村民，廟名英雄廟。英雄古廟大門有對聯曰：英雄義薄蓋雲天，古廟安壓為海陸。呢度為海陸意指古廟惠及人士範圍廣大，包括海上及陸上。